感谢各位今天来搭上我们这个钩针妙妙的钩针列车。那今天我是要讲的是钩针的第三篇。那钩针第三篇哈，上次我有讲过哈，我是用这个日本的这个书哈做个依据哈，那就是循序的来解说哈。那当然钩针哈，说实在的，它的变化很多哈，像这个也是做短针的短针我做成短针钩成方块枝观察花，我们不是有那个棒针的方块吗？这个就是用钩针做的那这个就是所谓的那个毛虫枝就是这个也是在那个国外拼特上面也是常常有出现的东西那今天我们来讲这第三篇。那第三篇上次我们讲的，如果有需要的话，你们去看第一篇、第二篇那今天第三篇我们就是要讲这个玉篇就是玉就是那个我们手镯那个玉要王子再一点，那个是玉篇。那所谓它的日本里面有个玉的话它这个就是所谓是一个圆形一个球，就是一个马路的意思那所以它这个就是我们一般讲的就是豆豆针那豆豆针的话，当然它是这个你看它有这个的符号它就是一个像一个小灯笼一样它就是三条，它有三条线，那就表示这个是要织三针那有五条线的像这底下它是有五条线的，那就是五针就是五目的五针目，那这是三针目那我们现在示范这个它没有这个只有这样子画这样的，就是表示中长针就是我们所谓的半长针半长针的话那我们就知道我们半长针我们就是一圈起来这样就是一圈，我们半长针是这样织起来对，但是它这个是没有，我们是玉针的，我们就是这样子，就一次、两次、三次这个就是所谓的中长篇的三目如果是有这个符号的，就表示它是三针。如果它是画五条线呢，就是五针。那当然有画七条线呢，就是七针一般是会大部分都是以单数的针目那如果说用双数的针目有吗？当然也可以，不是不可以但是一般习惯大概就是三目就三针、五针、七针都是一般都是以这样子比较习惯那所以它这个三条线就是表示三针。那三针我现在已经半长针就勾了三针了就一起弄起来就一起把它勾起来，库萨里起来就是把它再来就是就这样，就是这样子变成有一个豆豆那这个如果你是这样连续这样一直勾的话，变成它的豆豆它是会连接在一起的它是会连接在一起的就是连续勾连续勾三针我们一般我们都会这样勾起来那再来继续就是继续勾。那如果说我们有时候我们的豆豆我们是有间隔的，我们是勾一针长针或是半长针看你这个豆豆，你的豆豆如果拉得很长的话，那你自己势必就是要用长针那如果你的豆豆是勾的就像我们这样很短的很短的很短的豆豆，就是呢勾起来就是小豆豆这样子当然你就是要用半长针来把它做一个延续就是你的短你要取决于你这个是长针还是半长针，或者甚至于有时候是会不是长针半长针，有时候甚至于会是用短针用短针短针它就会凹下去就是会有三形的，就是一个波浪形的那所以说看你自己的
设计你的需求，或者是说他们设计师给我们的那个针目的符号哦。那再来好，这个我们就是半长针的哦，它这里有图示哈，这个日本的图示哈。那这是长边的杉木哈的玉片木哈，长针哈就是我们刚才是这样子勾起来，对不对？它没有就一样到这里，我们是这样勾起来，但是没有就完成，只有第一步而已。好，这个是三针半长针的三针木，好，它这勾起来的豆豆形状是会不一样的哈。我再来示范一次给大家看哈，这个是我用长针哈。好，再来是长针的玉边的，就是豆豆针的长针哈，三针木的三针的豆豆针啊。好，你看它豆豆是会不一样。好，它这个是如果用这样子的方法做起来，它的这个豆豆是会比较平的。好，就是比较平比较平。那这个豆豆的话你看它这个豆豆就是比较有一坨就是一个真正的一个豆豆在这里。那这样子的豆豆当然是会比较立体，但是它有一个缺陷，就是我们如果不小心会勾到所以它是各有利弊的。那如果是长针的豆豆，它就不会，但是它不立体，就是形成一个豆豆而已，就形成一块一个平行的，它是比较没有这个会变成我们毛衣比较会勾到，对不对？常会勾的一条线出来。这一个长针的豆豆就比较不会，这个就比较会，但是它的美丽是它的美丽的那个方向是不一样的不一样的。好，那我们再来我们再来讲这个底下的这个这个是5针的豆豆。好，5针的豆豆。好，5针的豆豆，你看看哦，它这个图有没有？你看这个它是上面就一条，上面有没有这个灯笼这个是这样子，上面一条。但是它这个5针的它不是它上面有个圈圈哦。好，你们这个就是一样是豆豆篇，但是它是有不一样的感觉的好，来我们来示范就是说你就是5针的你就勾的1、2、3、4、5针勾起来了我们刚才是一次就是把这个5针全部把它做一个结束，就是变成一个竖体。但是它这不是，它就是你勾5针的一个扇形，但是你一定要到回来这里把它勾起来，把它引拔这个引拔起来，变成它的豆豆，它是会形成这样的，这里会有一个圈圈你们看看这里会有一个圈圈所以你们要注意看它的图形，如果是有这样一个圆形的话，就是表示它是这种豆豆那这里这个它是有画图的有画图，就是打到5针，那你要打7针也可以一样做成这个洞洞就会比较大一点这个有不同的美不同的个人看个人设计师，你设计的需求你看个人就是像说魔术个人会变巧妙各有不同那看个人的你怎么样去设计你的 idea 就是你设计你自己的需要好这样子这里再回来这个线这针不要拿掉回到这里来，这个第1针的地方你就把它这样子勾起来，再把它勾起来，把它引拔起来结束掉，把它一个束口把它束起来就变成这样子一个
痘痘，好，变成弧，什么瓮哈，变成一个弧形哈，一个弧，一个弧哈，弧形哈。那所以说各有不同的感觉哈，不同的美哈。所以你们看，你们我们在编织的时候，我们就是要，如果说你是自己设计的话，那当然可以天马行空自己去去变化啊，你懂多少，你可以变化多少。那如果是你是仿做的，就是有织图在让你看的啊，那当然你就要遵照设计师他的设计来做。那但是虽然是设计师的方法做，但是你也可以用你的灵感来稍微改变，就是大方向不变，但里面的做法你可以改变哈，可以变哈，就是所以你就是所谓的就是灵感做了哈，我们的仿做就是完全一样的做法。那但是你灵感做的话，好，就是你中间会有一些变化，你要怎么样去变哈？那这个有人是讲说，这个是在拿别人的图，其实也不尽然是哈，因为加上里面的变化，也加上你自己的巧思，所以也不算说是你真正的是在去盗用人家的图。当然，如果他的图是像那个 R 网的，他是有在卖的，有在卖织图的啊，那我们势必要遵守我们的编织者的道义，我们一定要去买织图啊。如果是在 Pinter 哈，就是Pinter 的那个网站里面的话，它是完全公开的，就设计师他完全把他的织图公开的，那我们就可以去放心去做哦。那如果是 R 网，务必啊，一定要买织图啊，或者是说有我们的国内的编织师如果有在教的图，他有说你们要去买织图的，那拜托各位姐妹哈，为了我们的那个国家的我们编织者的道义哈，我们一定要去买织图哈，一个图也是100-200块而已哈，不会有，虽然它有是英文版，有的是少许，有的是有中文版，你会比较好看。那当然英文版它是不，我们是当然我们对外国语文我们是有障碍，但是没有关系，它是有图解的啊。那如果或者是如果我们有我们台湾的编织老师他愿意去说讲解的话，那可以你按照那个编织老师的讲解的方法去做啊。这个也是一个经验哈。其实编织没有方法，就是你从那个多做多猜来换取经验。好，那我们再来讲这个哈，这个长边交叉边幕哈，就所谓我们的是麻花针哈，就是麻花针。好，那它这个看看哈。它这个是不是一个这样？那你们看嘛，这个一定是长针，对不对？那长针所谓的长针交叉针了，那就其实和我们棒针是大同小异的。好，那我先讲的是钩针哈。好，那棒针呢，钩针的麻花针，好，你这个洞你就不织哈，你这个洞不织哈，你就这个，它这是长针的哈，长针的交叉，隔一针这个长针，再来这一针，好，再来。后腿其实和我们那个和我们棒针是可以讲说是其实差不多了哈，只不过是说它是棒针，我们是钩针而已哈。好，这个就是好麻花针，好，这是麻花针，就交叉针啊，所谓的长边交叉边幕就是我们的所谓的麻花针啊。那这个。这里的好，它这看哈，你看它这里它是这样的，好，它是有完全没有完全实体的，就是很实体的这样子交叉，那就是刚才我们好再来示范一次哈，就是我们很实在的，好这样子，好钩针，再来就是退后啊，退后一针。好，这是实体的，好，这是实体的麻花针。那如果假设它这里，你看它，因为它是很细啊，看不见，它这边有镂空的，就表示它这个是
是这样子它就是有跨在上面的哈。你看看哈，它这个是，你看这个它是实体的，这个后面这个是镂空的，所以你当然你这一针哈就是一样实体的一针，但是后面的这一针镂空的，你就是要在后面这里勾，它变成是这样，它相叠是镂空的，好，是有镂空的，所以要注意。有时候你说为什么我们勾起来会不太一样？你看这个交叉是相叠的，这两个是相叠的，这个它是有交错在一起，就是像麻花一样的，好，所以它有不同哦哈，你要注意看。它如果你有看到这个有空心的，好，有空心的空白的点，那个绝对就是它的麻花就是有镂空的，好，镂空的做法，好，镂空的我们一般就是这样子织，对不对？好，这是实体的。那是镂空的话，你就是要错开这个长针，啊，就从这里，好，当然一样是要勾这一次目啊，好，要样长针，好，你看它这个长针它是叠在一起，就是有相叠的哈，相叠在一起，它这边是空的，有没有哈？这边是空的。这边是空的，所以它这种麻花就是比较立体，好，这个麻花就是比较没有那么立体，所以它的美感是不一样的，就看你自己的需求哈。那再来，我们讲第三这个长边3目1度哈，那其实它这个就是3目1度，就是3针交叉在一起做成一针，好，做成一针啊，那这种的话，有时候我们用在收针的地方啊，用在收针的话，或是说我们用在我们的变化的时候。好，那我们再来示范。我们碰到这样子，那我们就是3针啊，1、2、3，就是一起勾起来。那相对你这里是3针嘛，所以你这里要勾2针，因为你这里有1针嘛，对不对？然后这里就要勾2针，好。这样才不会针数越勾越少啊！这个3目1度啊，其实这个都是最基本的钩针的方法哈。好，我们再来，好，像这种的啊，这里有它的细边2目1度。上次我们有讲过，细边就是手艺的我们的短针啊。那2目1度，它有一个这样子，有没有？一个 V 到 V 再加一个加，那这个加的话，这个就是短针，好，这个它里面有一个这个加就是短针，或者是一个叉叉，它也是会是短针，好，那这所谓2目1度啊，就是2针，也是等于是收针的，就是我们短针的收针哈，就是这样子把它收起来。好，我们示范一次哈。我们短针是不是这样子？就这样勾，对不对？就这样勾。好，但是它这是有2目哈，有2针啊勾在一起。好，那我们就来示范哈。1、2，这样勾起来，全部勾起来。好，这个是。也是变化，但是也是收针哈。如果你不是收针的话，你这势必你2针了以后，你还再勾一个锁针，好，才会在1针2针，对不对？才不会少掉。如果它是收针的话，好，是用在收针的地方，当然你这一个你就不用再打一个锁链针了哈。好，就是这样子。好，有没有好？好，所以这个其实短针的针法，是不是很困难？如果说我讲的很仓促，但是如果说你有想要学的，你可以这个影片多看几次哈，多看几次。好，再来就周长针的2边哈，2，它这里你看它一个 V， 那个就这个 V 这个这样一点就是中长针，中长针，但它这个
是一个 V 这样，就等于是你加针了，好，就是等于一针里面它有打2针，就是这样 V 型的。好，中长针，好，再来一针，就是等于加针，一个洞里面打2个中长针。那如果它是一个 V 里面这个有一点的话，那就是表示长针。那长针的话，你就势必你就是要做长针，就是里面就是要打2个长针，就是一针里面要打2个长针。好，那如果说它有2点的话，就是长针啊，就是一个 V 就是一个针里面有打2针，等于是加针的意思。好，等于加针的意思。好，那这个我们这是倒 V 一个加，对不对？它是减针。如果是一个 V 上面一个加，那就是等于是，当然了，就表示我们是长针的，短针的加针了啊。一个 V 有没有哈？这个一个 V， 好，再来一个加，那这个加当然就是短针，那短针的话就是细边木，那这个 V 就是加针，就是等于一针里面你要打短针打2针，好，就是这样看针哈。那再来就是这个3边啊，3边的，就是一样的汉字方法有没有？我这里刚才讲的是说，你是一个中长针，因为它没有一点是中长针的，好，一个 V， 但这里有一个。好，再来旁边这边啊，你看它是一个 V， 但是中间有一横，变成3个杠啊，但是长针，所以它就表示一针里面是3针啊。这个在我们打花样的时候会用到哈，常常打花样哦，或是加针的地方哈，是会用到的哈。好，就是这样，一针里面你都打3个长针，好，就是这样子，3这个 V 啊，3个 V。啊，其实这个和这个是一种2个是相同的东西啊。那这2个它是完全倒反的，一个是收针，一个是加针。好，那再来这里，好，长边引上针，好，引上针的话就是我们的吊木，好，就是我们的吊木针，就是引上针。那引上针的话，你看它这有个勾勾，好，那我们好在这种针法。在我们帽子上面是常常用到的这个务必要了解哈。这里有一点，那就是行针。好，那再来我们长针就是长针长针我们本来是这样打，对不对？就是这样长针，但它因为它如果在这一个在针目里面有一个这样符号，就表示我们要把它从这里弟弟看哈，从这里从这个一针挖起来。挖起来，好，它这里是这样勾，对不对？这样勾就表示你在正面，好，就是表面，好，你在表面勾。那如果是这样倒反的呢？这个缺口是向我们右的这是向左的，就像正面这样勾。如果是向右的话，那就是反面针。好，就是我们刚才是这样子打，对不对？那现在我们就现在就这样子勾，就是勾在反面，好，勾在反面。自然的它形成的，它这边就会有一条杠。好，所以有很多帽子的话，我想你们在我的那个社团，在我的妙之道社团里面会有看到，我有贴上很多的有一些帽子的款式哈，它就是这样的织法其实并不困难哈。好，
好，这里的话，它是短针的，就是打圈圈针啊。那这个就是所谓的我们上次有讲过的倒退针，啊，短针的倒退针。上次我们好像在第二篇，在第二篇里面我们有说了哈，就是倒退针。好，那再来重要的，啊，这个就是引拔针，啊，引拔针。所谓引拔针就是锁链针哈，就是库萨利的针哈。好，我们短针是不是这样勾起来，对不对？但是它不是，它不勾起来就这样子，所以它勾起来就是有一个辫子针，哈，就是有一个辫子的形状，啊，这种针法哈，你们大家务必要了解哈，因为现在在网上面有一些变化的花样哈，就是用这个引拔针哈来做成假棒针的织法啊，做成假棒针的织法，所以这个务必你们都要了解哈，这个是最基本的几种哈，就是它勾起来有没有？它有一个辫子，好，这个就是我们假棒针的织法哈。那这里这一本它最基本的这个通信教育里面，它这个是只有讲解的这一些哈。那像这个持针的方法，这个我想大家都可以不用了解哈。那其实我一直鼓励大家买我们用我们自己国内的这种的那个基本记号篇哈，像这一本哈，上次我买也是，它大概它是售价280，应该是没有到280哈，还蛮便宜的。它里面的你看里面它的那这个什么，它的那个教法更多。好，教法更多，你看它这里有很多的示范哈。那时候我鼓励大家哈，爱用国货，就是去买一本我们自己的国内的啊，因为这个是我很久以前买的，这个出版社还在不在就不知道了哈。那你们可以可以到那个书店啊或什么去看一看哈，去看一看它有贩售的书，那你可以去选择一本哈，像这种的你看看哈，它里面有很多哈，你看这么厚一本，其实厚这一本的话，你看它是200多块，其实也不贵哈，比国外的哈我们看不懂啊，因为它这里面都是中文，都是我们国字的哈，所以虽然有的是有几个字是简体字，我想大家都会应该看得懂啊。那再来下次我们第4次的话，可能我就要讲解，要来说我们实际钩的帽子这有2顶哈，那你们可以自己大家可以来选一选啊，你们是要钩方块的啦，还是要钩毛虫的啦？我等待你们的通知哈，等待你们的建议。好，那我们今天就感谢你们给我捧场。那如果有疑问的话，可以到妙之道的社团来询问。那也希望你们如果觉得还对你们有帮助的话，给我一个赞或是订阅哈，让我增加勇气。好，谢谢你，感恩，拜拜。